者谢介于南投报道，反对农田水利会官派国民党南投县党部也响应水利会联合会发起的护农民保农产活动。16日农田水利会组织通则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讨论当天，至少发动五部游览车北上立法院参与陈抗，展现与农友站在同一阵线的决心。南投县是典型农业县，因幅员辽阔的地理特性，全县13乡镇市分属南投、彰化及云林等三个农田水利会。在中央打算透过修法把水利会变成公务机关后，国民党南投县党部便频频接获水利会成员农友反对的声浪，遂决定凝聚这股反对的力量，一起参与护农民保农产活动。国民党南投县党部主委洪荣章指出，全台很多农田水利会的灌溉沟渠及农水路都是农友出钱出力努力建设而来的，一旦改为公务机关，资产起步全部收归国有，也难怪民怨四起。更抨击此举简直是大开民主倒车，希望蔡政府不要再一意孤行，能早日回头。